我们的攻击比他们强。刚才还偷包球，刚才偷包球。我们这场输的更难。下大雨。是我们打的，是他们打的太强了，是我们打的烂。哦，是。那比我们借的还大。教一下好不好？干你交帮你买哦，干！啊！我200块卖。过了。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别喊硬！别喊硬！刚才我听到硬的声音。哇！很好，就是这个机制。这个比赛吧，这个比赛这个机制。然后加油团全部打一遍。哦，哎，帅！尽量把球。没事，很好，打得很好。3名线起跑，哇，好可爱！哇，这个太好了，我都觉得感动啊！为什么我一直我们会输？我刚刚是什么？反正方针那条线。哇，这个掉，怎么掉？哇，他们真的是。哇！造价。哦，大球！哎！想打球吗？好，打一下。来试试，来试试。你看。